从台湾到美国，金翰在美国。Welcome to my channel。嗨，各位，这是金翰。今天呢是10月29号，然后今天我有两件事情想要宣布。第一件事情呢是今天是我的28岁生日，然后这里有蛋糕耶， yeah! 然后等一下有蛋糕可以吃耶。Yeah!然后今天很开心，然后也很开心，很多人跟我说生日快乐，然后真的还蛮感动。然后今天去就是去 CrossFit 健身房的时候，然后因为就是 CrossFit 健身房它有一个习俗，就是每当有人生日的那一天，你就要做 Burpee， 就是假如说你今天28岁生日，就要做28下的 Burpee， 所以我今天也做了28下。然后我记得我上次我有朋友差不多50几岁生日，然后我们就做了50几下的 Burpee， 然后真的是嗯棒吧。所以今天我有蛋糕，然后今天跟我的朋友一起吃晚餐，然后很开心，真的是一样不一样的一天。虽然我今天你知道生活还是要过，所以我今天还是有工作什么的，所以你懂的。所以这就是我的第一件事情，生日快乐。然后第二件事情呢，今天这个月呢是我金翰在美国 YouTube 的1周年，然后很开心，就是时间过得很快。然后我还记得在去年的这个时候，我还在思考说到底是什么东西。然后因为我哥跟我姐他们建议我来做 YouTube， 然后去分享在美国的生活。然后我那时候思考了一周，我想说我到那个美国时间，然后想说嗯来试试看好了。然后没想到我现在做，就是做到现在我已经做过51支影片，真的还蛮奇妙的。我也没有想到我会做那么久，因为我想说我应该做了个1-2-3个月，我就想说就放弃了。没想到我现在做1年多了，他说还蛮奇妙。然后我现在累积的就是订阅人数差不多720几，然后就是还蛮开心，就是反正就慢慢来嘛，反正就是当做一个人生的记录。然后说可能有20年之后，然后来看这个影片说原来我去过这些地方，懂？所以就觉得不同的体验，就是想，因为如果我没有做这些影片的话，其实我可能就是假日就宅在家里，根本就不会想要出去哪里。所以这也是一种不一样的激励，然后让我去出外走走，去看看这个世界，就是去体验不一样的生活，就觉得还蛮奇妙的。所以今天就想要分享这两个消息给各位，很开心今天是我的生日，然后这个月也是我金翰在美国满1周年，耶、yeah! ！开心不开心？然后今天的影片就到这啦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麻烦订阅加分享。然后金翰在美国与你下次见。